前有座山上住着金角银角大王，山中巍巍张望，这一点也不夸张。他有钱也有房，东府大门富丽堂皇，有禅那唐三藏，胃口永远在上涨。小船就继续说了，投资还没托他们的福，留下的也不太平。肆无忌惮却为祸平民百姓操了气，能做的就只有收复白起远方的逍遥传来了最新的消息，那唐僧正要越过这片悬崖峭壁，有立刻图的海关和良心道济，被逼眼过斑驳怎会让他逃离？首先要有养殖鱼蜻蜓你的水，把你们手机瓶就封住你的嘴，然后自己糊了隔绝外界的讨论，再用把这闪闪烽烟火转移矛盾。紧着手持黄金绳本到了封锁绝密，这逃出七星剑比你签下协议，府内宝物众多但都仍旧不够硬，论硬还得看墙那贴的急急如律令。从前有座山上住着金角银角大王，山中最为张狂，这一点也不夸张。他有钱也有房，东府大门富丽堂皇，有禅那唐三藏，为何他如此猖狂？今日军着银角放风提到了铁板，要把最新这方法要将他们掀翻。算计用尽百般风骚红盖，又有这精髓性不损冒出来，结果中弹。他们鬓角开始冒出细细的汗珠，古今无波的面容，被剑气撼怒。我是唐僧与你何干？为何都管闲事？白花花的金银怎能被一腔热血限制？金箍棒着披着黑暗向他们逼近，火眼金睛仔细观察，谁曾互相莅临？无视逍遥拿来顶罪，都无济于事。那东方的长空正升起一轮旭日，都是误会。太上老君对着笑出场，这又是一场考验，在取经的道路上。别忘了你陷入法宝时，他没来叫停，他眼中金银是他童子宝才是妖精。前有座